这是一款跨平台、开源免费的画词翻译和欧希尔工具。选中要翻译的文本，点击这个 logo 可直接进行翻译。支持55种不同语言之间内容的润色总结分析。它也支持通过上传图像进行欧希尔翻译。如果你是下载使用，需要这里配置服务提供商。如果没有服务商的 API 密钥，可以参考我的这期视频，里面讲解如何免费领取 API 密钥和如何接入本地大模型。如果你使用的是浏览器的扩展，这里给我们提供了几个免费的服务商给我们使用。目前它已获得 24K 的星标。如果有需要的小伙伴，可点击这里，根据自己的系统下载对应的安装包。我分别分享了这3款翻译工具，希望对大家的语言学习和工作有所帮助。